哇塞，这么多大铁签子，一晚上得烤多少大腰子？今天呢，我的波波乐朋友带我去看一个只有泰国人才知道的火爆生意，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唐嫣娜。我们在曾经最火爆的芭提雅步行街，这条步行街我相信每一个来过芭提雅的小伙伴们都来过这里打卡。我相信当年的火爆程度应该每一个小伙伴们还印象深刻吧。在2017年最顶峰的时候，很多人拿着几百个 W 就想转手一个上面的铺面来做生意，可是那个时候的地主还不愿意把这种香饽饽给到外国人来做。可是这两年这条街上几乎没有游客，有一些缺钱的地主们也都拿不住了。当然这些地主缺钱，他想要卖店铺，他也不会明目张胆的被所有人知道，这种独家的资源也都会掌握在当地的大波波勒大律师手上。所以呢，看这条视频之前呢，我要提醒你的是，机会与风险并存，这条视频纯粹分享，不构成任何的投资建议哦。真有他跟着我，真的很有安全感，然后我终于敢在这条街横着走了。以前都不敢拍他们，因为他们的保安就会拦着，不让拍不让拍这样，然后今天他们都乖乖的给我拍。现在的话确实是人很少，哎，我相信等疫情好了恢复了，一定会比以前更旺的。因为律师告诉我说，98年97年的时候，金融风暴的时候，芭提雅是完全没有影响的，可是这次新冠疫情是真的让很多地主恐慌了，所以他们才会有一些抛盘的动作。所以以前是几乎是不可能，几乎是这种的话不可能去卖的啊。我这俩朋友说，他们在这条街上混了30多年，从来没有见过有人连地皮加生意的这样的往外卖，也就只有这一次小罐罐遇到了。听说这个生意90%的人都不敢做，我们今天去看一下到底是什么吧。这个生意呢，就在芭提雅步行街的主街，连着土地加上面的夜店、餐厅还有旅馆一起打包来卖，这样的卖法真的是几十年都难得遇到一次。所以可以直接入住，买下来就能入住，然后这块地是连地卖的，连地卖不做只是转生意，转生意的话我就不用发这条视频了。连地卖啊，这个酒吧是分里面场和外面场，其实把它可以弄成拉斯维加斯那种感觉。因为以前这还有好多灰烟，因为以前在拉斯维加斯我们去玩的时候呢，就有很多这种里面是那种懂死大死，然后外面就是那种清吧，从这里出去就是清吧，可以听听音乐啊，也可以外面打碟啊，也可以放音乐。然后这边是有演奏的人，演奏的音乐，然后外面是喝酒的，喝啤酒啊，然后喝那种就是不是那种喝大酒的地方，然后还是可以再做一些餐食的一些生意。这边有一个大屏幕，而且这个还是一个望海的网红餐厅，白天就可以看到旁边的 Pattaya City 的一个大 logo， 那望海的一个风景白天也是可以运营的，晚上可以当酒吧用，还可以当做音乐餐吧来打造。而楼上还有几十间客房是可以做酒店来使用的，那24小时都可以在营业的状态，是轮轴转来帮你赚钱的。然后这是别人的，这边是别人的餐厅，应该是也是有岩建的一些位，就是这一块，这个伸出来的这一块都是有一点点岩建的，伸完全是铺到海里面的一个感觉，所以这个也没关系啊，因为大家都这么操作。如果现在已经做好了的，它就不会让你拆，但是如果你像是这种没做的想要再做的话就不可能了，这是一个历史遗留的一个问题，做了的就做了，没做的话就不可能再做了。我再把它外面，这是它外面的一个区域，这个外面区域差不多有1000多方了吧，然后可以放差不多30-40个台子，里面是酒吧，外面是餐厅和清吧，然后一片望海，这边真的超牛逼，白天也可以经营，你白天可以做一个网红打卡点，因为它白天看上去的海，然后这边就是芭提雅的一个 logo， 所以这个位置是非常核心的，非常非常核心，不可能有人找得到。不过我视频发出去，不你们也找不到，不视频发出去会有很多人找，但是这个是直接控制在某一些人手上的，所以有兴趣可以联系我，带你们来看。
再把它外面，这是它外面的一个区域，这个外面区域差不多有1000多方了吧，然后可以放差不多30-40个台子，里面是酒吧，外面是餐厅和清吧，然后一片望海，这边真的超牛逼，白天也可以经营，你白天可以做一个网红打卡点，因为它白天看上去的海，然后这边就是芭提雅的一个 logo。所以这个位置是非常核心的，非常非常核心，不可能有人找得到。不过我视频发出去，不你们也找不到，不视频发出去会有很多人找，但是这个是直接控制在某些人手上的，所以有兴趣可以联系我，带你们来看。这边还有所有的房间都是可以带得住的啊。你们还记得我们上一次去的那个大鱼缸酒吧吗？他们现在已经重新开张了，虽然没有了人鱼表演，也没有了撸串表演，但也算是重新支棱起来了，多少有一点老年活动中心的味儿。但是这个地段的话是属于小步行街，生意的话是以常住的白人为主要消费能力，所以这边的消费能力的话肯定不如芭提雅的步行街正街的。看着他们劫后余生的重新开张，我也希望这一切赶快结束，回归正常的芭提雅的夜生活。